如何激发一群动物的兴趣与食欲，眼前的这条小鹿就能轻松做到。他是黑市最出色的舞者，每当他演出时，台下总是围满了贪婪的食肉动物。升起的围栏也是为了防止台下动物有出格的行为。但今天小鹿演出时却出现了意外，那个用来保护他生命的围栏突然被撤掉。台下的食肉动物见此，顿时露出凶神恶煞的神情。此时，一头失去理智的老虎猛然扑上舞台，无助的小鹿只能沦为待宰的羔羊。知道挣扎无用的他，唯有认命。一声枪响让老虎的食欲瞬间褪去，他本想揪出开枪袭击的家伙，但因为舞台灯光的缘故，他根本看不清周围敌人的情况。这种情况逃跑才是最佳的选择，但狮群早已埋伏在唯一的出路拦截。原来是路易组织狮群前来维护秩序，但小鹿却对此并不知情，反而怒斥路易同为食草动物，却冷眼旁观。这声老大瞬间把小鹿喊蒙圈了。原来陷害小鹿的凶手已经找到，同为舞者的小虎，因为妒忌小鹿的身材与人气，所以故意放下护栏。小鹿这才意识到自己错怪了好人。不过身为老大的路易并不会与他计较。在路易的带领下，狮群可谓是日渐强大，每天都有吃不完的鹿肉与喝不完的红酒。只是路易依旧每日忧心忡忡，原来他害怕自己的行为会影响到财阀老爹的生意。经过一番深思熟虑，他毅然向父亲提出退学并断绝父子关系的请求。他本以为加入黑市与违背父亲意志，足以让其爽快签下这份协议，但没想到父亲竟然拒绝了，这让路易十分不解。毕竟自己只是父亲花700万买来的，而且上学这10年来他也是不闻不问。然而即便是路易掏枪威胁，老父亲依旧不为所动，因为他早已看穿了路易的心思。私も金で買ったお前の愛し方が長年わからずにいた。このままサインせずにお前に撃たれて、息子の非行に絶望して自殺した財閥社長としてどう思うかね、息子よ。被父亲拒绝的路易只能到酒吧借酒消愁，不料酒还没喝上，之前被他救过的小鹿也正好前来。同为食草动物，小鹿深知路易身处黑市的感受，所以他让老板给上了2杯蔬菜汁。早已厌倦红酒的路易简直狂喜，没想到在黑市的酒吧还有这种饮料，哐哐几下就将蔬菜汁喝个精光。看着路易的这般反应，小鹿就知道他根本不合适在这里生存。其实黑市被人们称为天堂，那只不过是对食肉动物而言，对食草动物来说这里就是人间地狱。自己之所以冒险在这里当舞者，只是因为家里有好赌的爸、生病的妈以及上学的弟妹，所以他劝路易有机会还是早点离开这里为好。